咱对他多的课程吼，会当清楚来看到这几点吼。大日本帝国啊 ，The Empire of Japan 哈，战败，不过无灭国，哈，没有灭国哈。大日本帝国宪法因为战败被占领者美国压制，有没有被取消？没有被取消。如果有被取消，那日本国的宪法也是取消，因为日本国的宪法是来自于大日本帝国的修宪。好，在第三点，台澎群岛没有因为任何有效的法律文件，包括旧金山和平条约，脱离大日本帝国架构，而是日本国脱离大日本帝国架构，提早获得自由。好，是这样子的哈。在第四点哈，1972年。5月15号，琉球民政府因为帝国台澎被占领，没有本土的主权可以依靠，没有一个自由，然后又是本土的主权可以依靠，所以他只能够为了自由，他只能加入日本国，提早获得自由，变成冲绳县，这个也是一个暂时啊，直接讲协总开哈，到时候还会再回来哈。大日本帝国目前的主要政体哈，就是台澎群岛的台湾民政府都是烂的。这是我们啊，这是国际法，以国际法下去设置的哈。那点了你讲了哈，做这人拢你讲啊，就爱宣示主权，宣示主权啦哈。那今日咱这里历史了后哈，因为咱台澎群岛目前是大日本帝国唯一的护长，必然护长啦哈。虽然咱有较含慢，较含慢一撮，无人遐先进的安尼龟头龟脑哈，咱安尼做事安尼经验较骨正骨力吼，台湾人足骨力的吼，啊，不过足够叫人。换偏去吼，不过咱这是唯一的护长啊！啊，好人有好报吼，咱替日本人行政真济啊，后院即马换全世界统治的主管吼，啊，即马大兄二兄要当来坐吼，无要紧，不过护长是咱的吼，咱是护长吼，咱即马要来讲吼，咱嘛要来宣示主权。日本国、琉球国、吼、琉球群岛、吼、北方四岛，叫俄罗斯占去的吼，主岛叫迄个南韩占去的吼，新南群岛。拢是咱大日本帝国台湾配偶，是甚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好，咱来大声讲，这是咱的主权哦。咱无属于啥物人哦，是因属咱的啊，因才是咱的，唔是咱是因的啊。啊，本土台湾人，即个浙江的日本人，孙正的大日本帝国方面，哦，噶只嘛，要伫咧政治联合底做努力，底帮大日本帝国行战争罪，噶只嘛。还未签署和平条约，因为签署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是已经修宪完成、已经脱离大日本帝国的日本国，不是大日本帝国。好、哦，就是这個关系。今日我拿我太太离婚，好、哦，我两人讲这不祥的预兆啊，心态。好、哦，我打个比方啦，某甲跟某乙是阿公婆，某甲跟某乙就是刚要离婚，离婚进程，因两个买的。厝是公家的，因是好，迄个做迄个资金合作伙的吼。迄间厝是毋是爱分一人一半？分一人一半了后，迄间厝一人摕一半资金了，两个人走离婚了后，啊，迄个也做翁婿，会当阁继续卖伊阁顶买迄间厝无？会当甲卖掉无？伊有权利无？无权利吼，离开了后就无权利啊吼。所以大日本帝国吼，伫咧1946年5月7日时阵吼。好，日本国修宪脱离开大日本帝国的架构之后，他签署的和平条约只限于他，哈、哦，不代表整个大日本帝国。安尼怎样哈？安尼清楚哈、哦？好，我继续讲，因为课程较侪哈，百几页。来讲这个美国啦哈，时间的问题我讲啊紧的啊。美国哈，主权在哪里？美国主权在各州，啊，美国主权在各州哈。美国是一个由各州各拥有主权的州所组成的联邦国家，啊，同时也是一个由一个联邦政府来作为联邦运作而服务一对行宪机关呐，啊，其实政府就是行宪机关呐，哈。那你当看到哈，美国宪法的标志的这里，哈，顶头有十三一块啊，这十三一块啊代表这是拍谁？一个未记哩哈，我用华语讲哈。这三个圆圈代表美国当初那个13个州来制定宪法，现在50几个州哈，都是慢慢在加进去的哈。啊，这是美国司法部会的标志哈。
美国的国家权力分为三部分，一个是立法权，一个是行政权，一个是司法权。哈，先有，而且啊，在司法权上，因为我这边是司法部门啊，我要解释一下，先有立法才能够司法，才能够依法。哈，所以它的顺序是立法、行政、司法。当然是完全平等的，可是在架构上是先有法才能够执法，是这样子顺序。然后美国宪法讲求人人平等，人人平等。然后美国宪法规定美国是一个联邦体制，然后美国宪法至上，美国宪法以及国会通过的法律效力高于一切法律。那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国会通过的，那台湾关系法算不算美国的宪法？算。那全世界有接近200个国家，为什么只有美国敢说他敢设立法律说他跟台湾有关系？因为美国是台湾的占领者，这个暂时状态，暂时啦，这个暂时状态到现在已经67年了，可是他没有违背那个国际法，他违背的是人权的部分，因为他把我们台湾人民当奴隶，这个奴隶在那个后续的那个日内瓦公约有规定，可是在日内瓦公约生效的时候，我们台湾人就应该要去主张这个部分，可是因为228还有后续的清乡绥靖还有白色恐怖，全部把我们台湾人压得死死的，228杀死我们台湾人150,000，让我们台湾人不敢讲话，不敢去想这个问题，乖乖要走，他哭了要走，这样啊，哭了要走，结果人哭了要谈阿比国骨头拉抽，当然这刑是爱应该刑的，既然欢喜甘愿吼，欢喜做爱甘愿受吼，啊，不过大兄二兄走遐久吼，嘛甲咱第三个放放嘴吼，唔通阁予咱继续做奴隶吼。啊，美国宪法吼，一共有七个章节吼，七个章节啊，强的国家不需要太多吼，当初。大日本帝国也是七个章节，就能够造就整个那个太平洋的类似一个王国的架构已经出来，虽然他战败了，那美国也是七个章节而已，强的国家不需要多了，宪法必须要实行，不是要多了，中华民国189条八几条啊，每条都没在实施，可比讲中华民国他规定，他的宪法规定说他的土地是整个中国，包括外蒙古都到他的哦。啊，是怎样只叫我们台湾人选举？啊，不知道叫他们人选举，不知道是符合宪法嘛，对吧？不然怎么选举？那他的宪法架构里面没有我们台湾人的人民，为什么他可以让我们台湾人去拥有他的那个公民权？台湾根本不在他的领土范围里面，他的宪法规定的领土范围里面没有台湾省这个地方。那为什么台湾人可以选？那这个选举有没有效？如果有效哈，联合国早就让中华民国回去了啦，就是因为没有效啦。那只有他骗我们台湾人，骗咱台湾人同胞啦。拍摄我的骂心啊，我分开是拢用台湾话哦，靠感情，靠感情啊。中国我不做无感情的啊，没有感情。中国话没有感情，我不喜欢中国哈。中国文字是连他们中国人都不要的，结果把那个垃圾拿来教导我们台湾了。那个繁体字是连中国他们自己都不要的，孔孟思想是他们自己拿去丢掉的东西，那我们台湾人凭什么帮他保留？我们台湾人是吃垃圾的吗？把我们当作是吃笨手的奴才呢，真害呢，这个不好意思，他又说对台语了我用华语，我用华语，没关系，用华语骂他们，他们才能够听得懂，他们听得懂。那一开始的时候他十三个州在制定的时候，规定了宪法架构，规定了三大权力、组织运作，还有各州联邦的政府的关系，宪法本身的修改，还有批准的程序等等，跟日本差不多了。他们是第一个那个世界上首部的成文宪法，成文宪法。美国宪法正文里面完全没有提到人民享有的权利，都是人权，就是人权。你有没有想过？美国他号称是以人权立国的国家，既然他的宪法的一开始的七个章节没有写到人权呢，确实没有写到，为什么？有没有人知道？没
没有人知道，没有我讲啊，没有人知道我才有存在的意义啊。如果大家都知道我干嘛了，来这边哈，不知道好，跟大家讲，因为那个时间点，美国有黑奴，美国有黑奴，啊有黑奴，他怎么写都没有办法写啊，怎么写都不对啊，他不能用不是奴隶的人去写奴隶啊，不行啊，所以他不敢写人权。后来他们人民哦，一般的人民去思考的时候，你写了那么多，我们好不容易从欧洲那边跑到美洲这边建设自己的国家，那怎么没有写到说我们人民应该有的权利？啊，怎么没有呢？啊，结果那边他们那当初13个州的那个参与修宪的那些代表，啊，知道说这部宪法还不完全，不完全，它只是个整个美国政府的一个初步架构而已。好，还有一些西部规定他们没有写出来，没下出来啊。后来他们要来补救，所以有这个修宪案，美国的修宪案到现在有27个，每一条都有遵守，每一条都很重要。那他们为了要瞒骗那个不能讲事实，说因为有黑奴啊，我们用了黑奴又在保护人权，那我们是把黑奴当人还是当不是人啊？就跟马英九就是16世纪的人，马英九说我把原住民当人，我把你当人看，所以马英九他是16世纪的美国人的思想，还超过吗？恐龙时代啊，侏罗纪时代啊，所以那边的修宪代表为了后来就埋下伏笔，有一句名言就说，不要问国家为你做什么，要问你为国家做了什么。好，一个他自己没有定好，然后人家去质问他的时候，他用这句话把人家推掉。好，啊，那个人就想，他会没有错嘞，我应该要为国家做些什么啊？回去就开始想这个问题啦。结果人民能不能直接帮国家做什么？不行啊！那赶快后续就赶快再补那个整个修宪程序。那第一次的修宪程序一次通过10个。人权法案，好，一次通过10个人权法案，那是一步一步的通过，后续的其他的17个是一步一步的让它通过，之前那个是一次就通过10个，因为一开始没有定的，要赶快把它定好。那我们台湾民政府到时候整个大家都有机会，大家以后都是参政者，这个架构，如果我们以后要修那个台湾基本法的时候，因为大日本帝国的宪法目前还没有办法在这个地方，因为他还没有还回原本的整个状态，那你努力者也未行完哈。啊，等行完的时阵呢，我们要不要恢复？要哈。那一开始做的不好，因为我们台湾人没有，我们台湾民政府没有经验，所以我们没有做好，可不可以？可以的哈，可以被原谅。可是要与时俱进，那一步一步的在进步。哈，没有做的东西，以后不救就好了，没关系哈。一开始 keep 拢难。人都有小孩的时代，人不是一开始出生就那么大了，一开始就是满腹经纶，不会，一开始的时候一定是婴儿时期慢慢的成长，宪法架构也是军政、训政、宪政时期慢慢的把人民带回到他的文化里面去，就是这样子。所以宪法生效不久之后，美国国会再次召集，先安抚一下，不要问国家为你做什么，要问你为国家做什么，先不先搞完忙了哈。回去他搞搞了，要代表一次通过10个修正案，这个就是有名的人权法案哈。然后美国宪法第一章规定的是立法权哈，立法权它有规定美国的国会包括众议院跟参议院两个部分。宪法规定议员的选举办法还有任命的资格，有一个特色，美国的副总统兼任美国的参议院议长一职。所以在整个架构里面，我们都知道总统比较大，副总统比较小，不是哦？副总统是在监督总统做事情的。那中华民国总统跟副总统什么关系？副总统是花瓶，他完全没有什么任何权利，他连监督的权利都没有。美国是总统，好，你最大，你去做，可是你的副总统要监视你的一切，所以他的美国副总统兼任美国参议院议长。然后第二章是讲的是行政权，这是美国总统的部分。第三章是讲的是司法权，包括那个陪审团制度，我把那个
时间的问题，我赶快讲啊，因为后面有更精彩的。那第四章是各州的权利还有限制，它规定各州跟各州之间没有大小，一律平等。那有一个引渡条例，哈、哦，那引渡条例就是说，它是那个啊，在 A 州啊，在 A 州犯罪的人，好、哦、，A 州的人跑到 B 州去犯罪，好、哦。那不能因为他是 A 州人，然后 B 州就把他多打两下。以后我们要鞭刑嘛，多打两下。苏州的孩子跑来台北州犯罪，然后台北州多打他两下，可不可以？不行，好，要依规定，共一个就一个，共两个两个，别当给人讲，嘛别当减讲，好，一律平等。好，他禁止规定说，在亚利桑那州犯罪的俄亥俄居民啊，将得到比本地居民更严厉的处罚，不行哈，不能歧视别州的人哈，一律公平。还有规定引渡条例，好，引渡条例很重要哈。最近拢在讲阿扁哈，如果阿扁哈他能够来办台湾民政府的身份证，那我们会要求他那个去适用美国的司法管辖权，就跟我们台湾民政府的控美案在美国那边宣判一样。美国有没有拥有台湾的司法管辖权？有哎、欸，有哎、欸，确实是有哎、欸，不然我们控美案怎么会受理，而且还宣判，而且我们还赢，台湾能够判赢哈？啊，所以如果陈水扁他愿意的话哈，放弃中华民国国籍，我就否认你的司法管辖权，我去接受美国的司法引渡条例，可不可以？可以呀、啊，哈，当然是可以的。第三，这边第四章的规定各州之间的引渡犯罪程序、啊、那各州之间的迁徙和旅游的自由，这有规定、啊、重点是罪犯可以要求引渡，可是所有的费用都必须要罪犯自行吸收、啊、包括是那两个州之间的警察运输的警力的那些、啊、那些车马费，包括那些程序用得到的费用、啊、包括那个检察官的那个检察程序、检察艇的费用，那些通通都是罪犯要引渡，所以他们虽然这引渡条例可是很少被执行，哈，几乎因为他们知道美国本身就是陪审团制度，不是一个法官，中华民国一个法官宣判，哈，然后你有钱判久一点，哈，有钱那我后门开开了，哈，啊有钱判生，无钱判死，哈，就是这样子，哈，一个法官决定一切，哈，啊你不服你可以再上诉。哦、你可以一直在上诉没关系、哦、在反正一样、哦、后门还是开开的，有人在等你。那陪审团他不知道他是谁，他是抽签的，抽签的、啊、六个至十二个，起诉庭的时候就六个至十二个组成，在审判庭的时候又是六个到十二个组成，你要向谁送红包、啊、都没用、啊、知道我意思吗、哦、这样才能够达到真正公平，不过这样子花费的钱太多了、哦，花的钱太多了，有相对的啦。那第五章是规定宪法修正程序，宪法规定的修宪程序很重要，因为美国一开始的宪法定得很粗糙，没有讲求到很多的人权，还有一些其他要考量的部分，与时俱进的部分，所以他有用一个有两个模式可以让美国进行修宪、啊、第一个是美国国会两院必要人数、啊、通过，第二个三分之二的各州要求国会召开，所以不管如何都是国会在处理这件事情。那州政府有没有权要求国会？可以，可以，好，可以。那在美国的宪法史上，只有一个议题，让美国修宪，是用各州的方案，因为在州提案的方式表示说各州的人民普遍已经不满这个现状了，所以他们要求修宪，就只有一个议题、哦、那个议题就是这个修旧、哦、第十八个修正案的时候禁止、哦、在这边禁止在美国国内制造运输酒类、哦、他第十八个那个宪法修正案的时候禁止美国人喝酒，然后可是没有酒喝美国人很难过、哦、所以他在第二十一个修正案的时候由各州发起、哦、各州同那情况、哦、以咱台湾来讲一个中央政府、啊、下面有几多个有二十一个管区、啊、二十一个管区都要给他变了，这个意思、啊、所以
美国在第二十一个宪法修正案的时候，有超过三分之二的都发起把这个禁酒令给废除，安尼有严重无？足严重，美国人无酒就有点真艰苦哈。这是条刚讲出来要甲笑的啦。不过我们可以从这里可以看出来一个事情哦，你愿意执行的你再去定，你不愿意执行你不要定。中华民国定了189条宪法本文，然后定了12条修正案，到现在国家在不在？不在了。人民在不在？不在了。哦，结果他们的元首是谁选出来的？流亡者啊，跟那个奴隶啊，他们那个浙江省啊，江西省那些，哎，他们的公民没有选举，哎，啊，没有选举，他们的总统有没有效？马英九是不是中华民国总统？不是，哎，在字眼上来，按照国际法，按照那台湾关系法来看的话，美国的台湾关系法哈来看，中华民国不是国家，中华民国是台湾当局，哎，不是国家，哎。所以他称呼他为马先生，不是称为马总统，就是这样子来的哈。到目前为止，美国宪法一共通过27个有效修正案，啊，最初的10个修正案是一次被通过的，人权法案，好，因为回去好好思考怎么样继续拥有黑奴，然后继续又能够照顾到一般的人民，哈，去下面花路旁，哈，然后后来还是逐步的把那个人权补回去，包括黑奴。好，在林肯总统的时代还引发了南北战争。所以美国不是一开始就拥有人权，美国是一步一步一步的进步，他知道自己没做好，然后他一步一步的修宪，一步一步的修。一开始的时候，在第13个修宪案的时候才废除黑奴，所以当初的10个人权法案的时候还有黑奴。黑奴完之后，到了第13个修正案，就是林肯总统那个时代了哈，废除奴隶制度哈，然后再来才有那个种族肤色的保护，在第15条。可是那时候女性还不能参政哦，好，啊，现在美国是谁当家？女性当家，女性当家。向迄个啊，做迄个啊，做利比亚宣战的是啥物人？美国是啥物人？国务卿诶，希拉蕊，啊，佮莱斯诶，三个查某人佮选择诶，奥巴马秘伫后壁，三个查某人去佮选择诶。好，美国是也是女性当家啊，我们台湾应该是谁当家？也是女性当家。台湾人其实是被汉化的平埔族人，咱平埔族的人是查某人咧还家，查甫人你若表现无好。包啊，红款款的，但出去门外，你就知影意思啊。包款款好炸，所以叫做包袱款款哈。拍摄如果讲对，当然回去啊。啊，叫做包袱款款啊。啊，母系社会就是说以女性为主导，这有一个好处，因为男性哈孔武有力哈，脑筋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好，女性比较好啊。让女性去挑选，母系社会去挑选男性的伴侣哈，这样的话会造成他会找好的基因去。繁殖会去繁衍，会去去生团啊！如果让男生去挑，那头脑简单，四肢发达，哎，那很糟糕哎。那生出来的后代一样也是头脑简单，四肢发达。所以我个人啊，这当然不是我们台湾民政府的主张啦。我个人是喜欢恢复这个我们母系社会的那个文化，要让女性哈，不要说男女平等，女性应该要高于男性。好，这是我的个人的那种想法啦。啊，当然女性都会拍手，男性都不愿意拍手了。不过我们确实是被汉化的平埔族，我们不是台湾人哦。想要被改立功，你台湾人就是中国人。啊，你们在乖乖拿你的水，啊，你们在我都摕到遐水，你们没有抵抗，我把那些水拿去买跟美国买军火的模式还给战争债。其实中华民国政府有在帮美国人行迄个叫做大日本帝国战争债无？他们有没有执行占领者的任务？有。伊甲咱的钱摕去甲美国买军火，啊一千块摕予伊，结果伊存300块，啊700块砸落落地下底。国民党哈，真系要行咱大胆甲行，吼、哦！南海那边我们现在是全世界最有资源的人，哈、哦！坐落来讲，要行偌济，较要行的，吼、哦！你我拢总，台死你48万人，啊伤你偌济人，你当作是赔偌济钱，啊我即马爱行你偌济钱，我的战争债。还一还，啊！甲进前的扣掉，哦，进前的拿敲敲
超型的遐爱买套装的型男，黑装的型男哈，那些武器不应该的。台湾关系法已经定了，那美国必须，美国有那个提供给台湾防卫性武器的义务，为什么我们台湾人还拿钱去买？我一直搞不懂。在时间问题讲快一点，再来中华民国它的宪法简介，那这是中华民国的宪法的第一页，它这边的第二条写着主权在民，全世界只有它主权在民，美国的主权在哪里？在各州，表示大家有听，很好。那日本，大日本帝国的主权在哪里？天皇，不过天皇是一个表征，也是当然逃给，那我们只要效忠天皇。什么叫做效忠？缴税就好了，缴税就好了。咱现在台湾人拿的税金万分之一提哦，天皇还比现在更多，叫国民党乌去那些钱，万分之一多啊，不用提那么多，万分之一就好了，就比现在日本国给天皇的还要多了。那你要效忠一个皇室，还是要效忠一个犯罪组织，一个国民党？那我们台湾人为什么要缴税给来杀我们的国民党？他的宪法本文有187条，那12条修正案，在1949年的时候寿终正寝，这是针对希贝利的，这是在中国中华民国宪法所定的首都南京，他在南京那边有一个蒙白啊，在那个地方，这边写着中华民国公元1912年到1949年寿终正寝，建都在南京，中华民国马英九，你如果不服气，你把这个蒙白拿掉，表示你已经火起来了，你如果说你已经旧西方文了，你好歹你把这个蒙白拿掉，说你已经复活了，我多哈，这个已经很久了哈。真的总统当初的总统是叫李宗仁，他搭飞机流亡到美国。那其他的政权，蒋介石啊，那些军团，还有那些难民啊，草鞋兵啊，草鞋兵啊，哈，有人讲火线兵，有人讲草鞋兵啊，哈，这后边有得统一名词啊，中国难民啊，德国难民，流亡来台，那台湾是什么？也是美国啊，美国的占领区啊，美国的占领区要受谁保护？美国宪法还有美国的那个军队的保护啊，武力保护啊，所以他借用麦克阿瑟1号命令延续代管，借尸还魂啊，后来又让我们直接选举，让我们自己台湾人忘记自己是谁啊，借壳上市啊，对台湾人罄竹难书的罪恶啊，现在换啊600多万人呢，现在很多人都在骂689，我反而要笑说，那609的人，你们在想什么？你是台湾人呢？恁台湾人竟然去选中华民国的旗，啊，那个国家敢有存在？你唔知伊无存在吗？在宪法，一个国家的存在必须要有宪法。他没有他的宪，他中华民国有宪法，我们都知道啊。可是他规定领土里面的所有人民有没有出来选举？没有哎。那他让我们选举的人口数有多少？其实只有2-3百万人，就是那些难民过来台湾的这些人，他们才拥有选举权哎。可是他们有没有主权？没有哎，他选出来是不是是什么政府？流亡政府啊，是流亡政府啊，不是台湾政府啊，啊不是台湾政府啊哈。所以大家爱清楚这个东西。那现在可不可以讲到那俩叫公平跟正义哈？所谓的公平、正义，包括政治，什么叫政治？政治就是众人的事情哦，政治就是众人的事情，要来好好的管理。包括说在正义的方面来讲，就是说。一个分配的正义，有的人较无钱，不过伊有志气，迄个囡仔想要读册，你爱予伊有充分的资源辅助伊，会当起来，爱当替整个国家效奋效力。好，啊，你资源较济的人，你可以很乐意的把你的资源捐出来扶助这些人，这就是在执行一个叫做分配的正义，分配的正义就是政治。其实政治就是政治跟正义的关系就是这样子哈。分配的正义就是政治啊，着重于人权间适当的分配好的东西，好，包括财富、权力、报酬、尊敬。例如说，平等主义就是一个分配主义的理论，认为财富的适当分配方式就是平等的分配。好，政治也是这样子，政治资源就是说要照顾弱势团体，好，然后有钱人多缴一点税，
给整个政治体。那没有钱的人少缴一点税，那多给你一点补助，让你能够起来。好，因为你资源不好，天生条件不好，出世在艰苦人的所在，出世在艰苦人的家庭，你就无法度好起来。好，不会。好，这就是政府要做的事情。好，所以奥巴马当初时做学生的时代，伊个啊做他的那个，不好意思，又知道台语去了。奥巴马连奥巴马都是辛苦的人啊。奥巴马的那个助学贷款啊，他也是当初去读完整个那个他的那个就学历程啊，他后续花了12年的时间把他的那个助学贷款还完嘞，所以他也是甘苦囡仔出世，还蛮台湾人甘款嘞。台湾人是怎样子变成没有钱的？因为当初的500多万的台湾人去养接近200万的难民，100多万的难民，那些难民通通会吃不住，哦，还佫要饿呢，还佫用4万给你换一块呢，我真嗨呢吼。还佫另外一个吼，我们再回到正式议题哦，就是硬爆的争议，对于罪恶哈，就是同态报复法哈。你好的不发好的东西，你要做适当的分配；不好的东西，你要做适当的处置。哈，啊，这个也有牵涉到教育的意义啦，教育下一代或者教育其他人不要犯相同的罪恶。哈，在我们讲到转型正义哈，剩下10分钟哈，我直接讲快一点了。转型正义也是我们要做哈，转型正义就是迟来的正义啊，就是迟来的正义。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我们包括那个228那些哈，其实我们在国际上，在他们政府这边已经开始在着手在研究说，针对很多的国际上，其实全世界那么多国家，一定有很多国家在执行转型正义的。有，我们以后我们是为了人权哦，那要恢复像228好那些受难者，像那个林义雄哈，林教授他们那个全家被人家那个灭门血案啊，那种事情哦，啊，包括那个对原住民的那个清乡哈屠杀哦，那些通通都还给我们公道哈，都还给我们公道。所以我们在国际上可以看到有很多的那个案例，那以后我们都会参考，我们都必须要参考哈。包括说东德透过政党法哈，追得东德共产党的党产哈，延续到目前都还在追讨哦，有些那个共产党的人哦，逃到海外去哈，他不管他怎么样，他都想尽各种方式，用那个所谓司法引渡的方式哈，签订国际条约的方式哈，或者是用那个除垢法的方式哦，把那些钱还有人带回来原本的地方，让他们接受正义的审判啊，接受真正的审判。这个像这个哦，我们那个政党法可以用来追讨哈，在流亡体制下，各个政党哈，包括国民党哈。那个不当的财产啊，那些我们都可以追讨。还有解密哈，包括解密啊，这是对我们要做的哈。转型正义的部分哈，流亡选举，陈志忠哈当选高雄议员哈，没有办法把阿扁救出来哈。流亡的体制里面啊，阿扁他当初要入狱前啊，那跟我们讲说要踏破巴士底监狱，要把他救出去哈。可是，在流亡体制里面。没有办法把阿扁救去，为什么？因为台湾本身就是当奴隶，因为台湾人本身就是在当奴隶。好，哦，这个总统是在监狱里面所选出来的一个总统，哦，他不是真的总统，哦，只有他自己称为总统，他的名字叫做总统而已，哦，他不是真的总统，哦，对于美国来讲，台湾就是一个监狱，台湾就是在监狱里面做奴工偿还战争债的奴隶。所以阿扁如果现在他还是在龟山监狱，在我们隔壁而已，没有办法踏破他，那我们只好在他隔壁一直呼吁他，要救出阿扁只有一个方式，加入台湾民政府，借由司法管辖权的方式要求美国介入，可不可以？当然可以，要不要做而已，他要不要来，要来的话1000块我帮他出没关系，不过他要自己来，他要自己签名，我们不能帮他签，哎，对，叫因囝摕去票签嘛，哎呀，可以啊。那个他保外就医的时候，他有很多的模式可以签啊。
啊，不然就是签署委托书在里面送，他可以写信出来啊，他在监狱里面写个委托书就可以出来，就可以送出来，委托给谁了？他写个委托书说那个让他去那个写个简单的授权就可以了啦，啊，你本来就是他的继承者，让他授权也没有关系啊，其实可以授权，或者是说能够让我们那个那民政府那个申请书、哦、那个身份证申请书可以让他自己签，自己签是最好了，不然用授权的方式也可以认定。那我们就是说、哦、你要把你自己戴在你头上那个中华民国的帽子、哦、你是总统，可是你是台湾总统吗？你是中华民国总统、欸、把那个拿去丢掉，要不要接受审判？接受美国审判，美国会判他什么？没罪啊。没罪啊，所以当初的阿扁为什么被关？因为他的转型正义做一半。为什么做一半？我分析给大家听，大家要听讲，听阿扁也讲，以前总统也先讲一句话：台湾海峡无看挂，会记无？要叫遐中国敌啊，安怎？收回去，我甲知哦，收回去。哦，阿扁就是扛枪安尼，结果转型正义做一半，有没有彻底执行？没有办法彻底执行。为什么没有办法？因为总统是在做下面吼，规个全部拢是中国人，台湾囡仔去做中国人的头，结果你要甲规个体制的人叫因收水去，吼、哦，啊，所以马英九即马开始咧训练游泳、跑步啊，训练，好、哦，我在想跟这个有关系啦。那个金普通，吼、哦，金普通，吼、哦，金普通嘛，听讲嘛，拢会去训练体能，爱加训练挂，中国人你爱加训练挂。台湾民政府起来的时阵，赶快要叫你收水，哦。不过我未做一半，我绝对甲做我完整，哦，绝对甲做我完整，哦，唔茫做一半，要做啊做完全，哦。这林义雄教授的哈，即马迄个所在是义光教会，这相信足侪神拜拢会知影哈，足、哦、可怜的哈。陈、哦、文成教授，血案呆呆遐，哈、哦，迄是啥物人？要不要你想？要不要就是遐校园偷，啥物人穿军服遐个人，穿军服遐个人，啥物教官啦，是那些教官啦吼。那些教官有没有解军职？没有哎、欸。那为什么教官可以进入校园？因为台湾本来就是占领区，不是国家啊。这样子啊，哭。咱的二八的事件会当来参考这啊、個，那个韩国的光州事件啊。那处置方式，那个国际上都认同，我们以后也是照这个。好、哦，我们要办人违反人权的事情，我们可不可以自己违反人权？不行，尽量克制哈。啊，小可超水无要紧哈，小可超水无要紧。当初时，伊哦，咱的啊做日本的同胞，哈、哦，身躯顶炸两公斤的物资，叫咱日本兵炸啥物？敢炸黄金？唔是呢，炸建设台湾的蓝图。有一天，因打算要当来台湾，重新把台湾建设的变成一个东方最好的一个国家。那日本兵身躯顶炸啥物？两公斤的物资炸建设蓝图，化整为零。即马放伫倒位？放伫日本箱根图书馆内底。大家当有闲去日本的时，会当去申请入去内底甲看。不过你袂当去遐翕，因为那是台湾当初的建设蓝图。好、哦，大家当去遐看。即马伫箱根的所在，箱根图书馆。好、哦，日本兵是饿着肚子。哦，他们可不可以带黄金？可以啊，两公斤的人道物资啊，结果因无炸，枵巴肚。建设难度，身躯顶炸嘞，吼，目屎七七嘞，两公斤嘞物资嘣嘣嘞，超过物件弹掉，炸建设蓝图，坐船回去，有一天爱回来，啊，阮台湾人已经等你六十七冬了，吼、哦，台湾人已经等日本人六十七年了，你们还不回来，吼、哦，赶快回来哈，赶、哦、快结束这一切哈、哦，这是那个转型正义要做的美丽岛事件，好、哦，整个那个白色恐怖。哦、黑名单，海外黑名单那些、哦、全部都做。还有四万，这是财务的问题、哦、当初用四万换我们台湾，用一块钱换我们台湾人四万块有黄金比值的钱，他们自己印一块钱是没有黄金比值的钱来跟我们换，拿一大富翁，那孩子在生大富翁的钱、哦、来跟你换，换四万块、哦啊、看你台湾人多少钱要换，换了后又给你通货膨胀178倍，你台湾人多少钱、哦、
所以所有的台湾人拢变无钱，无钱就变无脸啦。咱就爱乖乖听伊的，吼、哦。除了甲咱谈政治上甲咱屠杀以外，谈经济上嘛甲咱压制，啊，甲遐有钱人大地主用迄个做三七五减租，啊，过来耕者有其田啦，迄阮兜拢有着，吼、哦，真嗨，阮兜拢有着。嘿，日本时代啊，那个是有黄金比值。我有甲各位报告过，他都有讲，日本兵无诈走黄金，所以足侪人到即摆咧找日本时代黄金。哦，有同款，阮兜阁有大日本帝国的龙印，一块，一块才大，差不多四公分直径，足大块，足大块呢，对，哈、哦，对吧？我加讲两分钟啦，歹势，哈、哦，讲两分钟啊。这东西横贯公路，哈、哦，1940年的日本时代就已经开通了，在这里。这是当初的那个吊桥，这是那个口，哈、哦，这是那个东西横贯公路。这个是我们原住民，我故意要讲那个华语啊，这是我们原住民的血汗公路，哎，这是我们原住民的血，跟日本人的血，跟台湾人的血所建构出来的一个公路。结果那些农民来台湾。骗说他们去开通，拿了多少物资、哦，然后做了一个牌楼，所有的钱，其他的钱拢摕去开，哈、哦，人炸了开通的物件，结果当家咧庆做一个牌楼，哈、哦，就当家咧庆祝迄、那个庆祝迄、那个做东西横贯公路开通，哈、哦，假农民真难民，哈、哦，只负责挂地瓜背，哈、哦，只负责来掠夺，只负责来剪彩。当初麦克阿瑟是叫他接收。结果他把它听成劫收，打劫的劫。好、哦，这是黄金债券，中华民国干的哈、哦，中华民国的黄金债券哈、哦，现在还在驱逐我们的原住民，还在掠夺我们的土地。现在目前台湾一共有58个自救会，土地自救有超过1800个土地征收议案。哈、哦，他不是说主权在民吗？那土地为什么会被他征收去啊？这是228的时候，228的时候，那个第21师他的师长叫做刘宇清、哦，那个郝柏村说他台湾人死不超过1000个、哦，结果他们领了198的步枪子弹，光步枪子弹就19万发，手榴弹14166发、哦，手枪弹、哦，一大堆的，包括烟刷，这边还有那个铁线，哦，因为中国人、哦，他不可能自己掏钱去买铁线，所以连那种铁线啊，铁线剪啊全部都爆，20把铁线剪，哦，那铁线剪要做什么用？铁线要做什么用？把人哈、哦、的手掌哈、哦、一个接一个，一个接一个的把它串起来，好、哦，啊，规关拖去迄个就那个基隆河那边哈、哦，全部开枪杀射杀，哈、哦，啊，这是嘉义那边哈、哦，现场就屠杀的哈、哦，现场就屠杀。那他们知不知道台湾是谁占领的？知道，哈、哦，这是中山堂，对内宣称是台湾光复。可是就在那个中山，这那个当初是那个是1945年10月25号，台湾总督府被解散的那一天哈，他们也是做牌楼，他们最喜欢做牌楼，这是抢谁的功劳？抢美国的功劳哎！台湾不是他中国打的，是美国打的，结果他在抢美国的功劳哎！可是美国抗议他哦，他这边插了美国国旗，这边插了美国国旗，刚刚这一份有没有都插他们自己的国旗哎？这个、啊、这个东西横贯公路都插他们自己的、欸，好、哦，这是他们自己做的，抢日本人的东西啦、哦，不要脸啦、哦，中国人真的不要脸、哦，中国人到现在都还在吃人肉、哦，我相信很多的前辈到现在有人去过大陆的中国大陆那边人都知道、哦，中国人到现在因为一胎化，有很多的那个女性被验出来是女性的时候，他们又重男轻女，然后把那个女胎提早引流出来。然后做成那个炖汤再吃哎、欸，中国人到现在还在吃人肉加 AI 吧呢，所以他们现在男女比例是100比130哎、欸，为什么会差这么多？因为他们一胎化，那女胎跑去哪里了？吃掉，说会补，不知道补到哪里去了哈。这是光复50周年的时候，哦，刚刚这一张是一开始的时候哈，然后这是50周年的时候，这里还是差什么？这是什么？美国国旗，好、哦，有没有？
这是中山堂的内部，1945年的10月25号里面，这是什么国旗？美国国旗哈，那美国国旗，这网络都可以找了哈。还有最近的钓鱼台事件哈，流亡台湾的中国人，新党1997年的5月26号的时候，开往钓鱼台的渔船上，没有忘记插着占领者美国的旗帜。世界上200多个国家，你为什么只插美国国旗？你不能弄个那个万国旗出来啊？为什么新党？你有没有看到新党啊？这对面是那个我们那个日本国的那个海上防卫队，要求他立即停船。他在这地方插了美国国旗耶。其实他三支旗子只有一支插对啊，美国国旗插对啊，其他两支插错。一支要插什么旗？大日本帝国国旗。另外一个要插什么旗？台湾民政府的旗子啊。然后我们拿这一颗去放，他们这个哈会帮我们两端开路哈，会帮我们开路开进去。哦，连新党那些中国人流亡台湾的中国人都知道，只有被愚弄的台湾人到现在搞不清楚自己是谁。国公公啊纳税，国公公啊咧替整个大日本帝国的行政经济，好，这咱后边爱做。所以咱后边这些都是嘛，包括南海一边哈，包括南海那一边啊，5-6千个岛屿哈，每一个岛屿都要分一颗，表示这是我们家，这是我们的，不是日本哦，是大日本帝国。好，时间问题，感谢大家，好，谢谢谢谢。起立，起立，咱休息一下，谢谢。